机器就位以后，我们先把机器那个四个角垫平，不需要找水平，把这个机器的地角垫起来，不要晃动就可以了。就垫这个下面，垫下面，不要让它有晃动就可以。然后垫平以后，我们装这个穿线架。这个穿线架装的时候呢，这个三个杆它这个没有不带孔的，这个装在前面，带孔的这两杆是靠后面，下面四个螺丝给它上紧就可以了。然后我们就接着装出租架。好，我们装那个出租架的时候呢，先把按照箭头方向把机器盘上去，这个摆臂让它走到最高点，走到摆臂走到最高点，到长砧板的时候，然后我们再把那个特殊板装上去。把这个特殊板装上去。特殊板的装特殊板的时候呢，要注意的一点就是，特殊板的最前面这个不锈钢板这里啊，离开前面那个铝板，离开前面的铝板呢，要离开大概是4-5毫米，那不要碰到那个铝板就可以了。然后给它上四个螺丝，边上四个螺丝给它上。一边两个，上紧以后，我们然后把这个开关电源插上，它这个是限位开关，给它插上，然后装上这个连杆，出输连杆，连杆里面这个螺纹给它拧上，拧上这个里面的螺纹，拧上螺帽锁紧。然后这边后面给它连上，这个杆的高低是可以调的，它这个输的出输皮带的快慢靠这个杆来调，往上面是快，往下是慢。那我们放上这个推出板。推出板把它放到前面去就可以了。推出板是左右可以调的，也是啊。插上这个脚踏开关，找到开关的电源。然后我们把这个小门打开，后面这小门打开。装上这个输送架立杆，把这个立杆装上去。这里呢，装上这个立杆。上面这个螺丝上紧以后，我们再要把这个立杆底下，立杆下面呢，这里呢是可以调的，可以调立杆的高低。立杆这个转动可以调高低，调好以后呢，把螺帽锁紧。记住，不能够顶得太高，顶得太高那不行的，刚好碰到地，挨着地就可以了。这个立杆啊，我们现在就把这个电器箱门打开，给它接上电。接电的时候呢，就是说把那个这三根线给它接上去就可以了，三个那个2121223，把这三根线接上去，是三个火线。380伏的，然后我们打开这个电源开关，然后我们点一下这个触摸屏，开一下机器。看一下机器的站反转，机器站反转呢，它就是看这个皮带的站反转。Hello， 昨天把昨天计划量。
然后我们就可以开始穿线。穿线的时候，第一组，这个是第一组线，是放这里，第二组是这个，第三组是后面，后面是135这样子过来，前面是246的线，然后后面这个穿线的线，后面这个线要垂直上来，垂直上来穿到后面这个孔，然后再穿到第二个杆的孔，再从前面下去。前面的也是第前面一排的也是垂直上去，然后穿到前面的第一个，穿到第二个孔里面，第二个孔里面，然后从前面那个杆子下去，下去以后呢，第二个孔也就是在放在第二个孔里面，第二个孔就在第二个孔里面，然后下去。然后我们从下面的话，它是这个线，它从这个杆子下面走，它从这个杆的下面走一下，然后上，等我一下，然后上去呢，从这个先打，然后上去从这个杆子上面走一下，从这个杆子上面走一下，好，从这个杆子上面走一下呢，再从这个中间的穿线片这里穿过去，能不能出来？啊，从中间这个穿线杆这里，线从中间给它穿过去就可以了。好，然后我们到前面来，这个穿线杆，下来以后呢，它第二个就从第二个那个断线感应弹簧这里这个孔里面穿过来。穿过来以后，然后从下面，然后走底下这根细的杆子上面过来，下来以后，从下面的穿线杆绕一下，然后从穿线拉环那里穿一下，然后再下来，直接到穿线穿，好，穿过来以后，这个线头。露出这个穿线针大概有10公分左右就可以了，然后我们按照顺序穿上你需要的几组线，就穿几个。好，我们现在就是开始那个调规矩，根据你梳的大小、叶子的大小来调。我们先取下这个压线板、压纸板先取下来，然后我们锁的时候尽量把这个梳叶放在这个面板的中间，尽量把它放在面板的中间锁。那我们调规矩的时候可以这螺丝松开，上下两个螺丝松开。松开以后就可以调这个规矩，位置放好以后，然后给它上紧，上紧以后调后规矩，后面这个规矩也是这螺丝松开也是可以动的，前后规矩对齐，调好给它上紧，
然后我们调这个后面的打梳的这个铝杆的高低，两边两个螺丝松开，松开以后就可以调这个铝杆高低。铝杆高低，这个铝杆要比梳叶高出一道。这个铝板的高低比树叶高出2公分左右，然后我们给它螺丝上去。那就调这个止退磨梭，止退规矩。前面这个规矩前面犒劳规矩输液，后面这个止退规矩松开以后，我们前后可以调。它离开输液的后面1毫米左右，距离不要太远，1毫米，压得太死的话，它输液卡死是不行的，这样子输液容易锁偏。然后我们调这个毛刷，毛刷的高低，毛刷这个杆的高低，记住要注意的这个，毛刷这个杆的高低，这个杆不能高出输液，比输液要稍微高一点，不能下去太多，这样就不对了，要上来。下得太低的话，它要碰到这个进去，要碰到不锈钢板的。高低调好以后，我们再调这个毛刷的这个位置是刚好压住这个输液的后面，大概1公分左右的位置，压着它，不让这个输液翘起来。但是不能，这个输液不能压太紧，压得太紧的话，它这个输液进去以后，它容易变形，它容易锁偏，这样的话。